是一个竹科工程师，那平常下班的时候已经很晚了，自己下班后游泳的时间已经没有很多。那自从这两只小孩出生以后，下班之后就是陪小孩，那完全就是已经没有自己的时间了。所以想要做运动，就是几乎也找不到时间，也因此大概就是总共约三年没有运动过了。后来查一查，发现其实有出这种个人的小型游泳池，就发现这个东西好像蛮适合我的。因为其实家里附近没有这么多的游泳池，那光是来回车程，包括就是游泳本身的时间，其实一次大概就要两三个小时，这样子很难让我们平日的状况下就可以带小朋友一起出去玩水。那家里有了这台游泳池之后，像下班之后带小朋友吃完饭，那可以直接去楼下玩水，运动一下，然后再洗澡，带小朋友睡觉，其实小朋友都可以睡得比较好。那我觉得这是跟外面的游泳池比起来就是最大的差异。再来就是舒适度啦，安全度，然后还有就是方便性，方便性我觉得是最重要的。